你知道吗？就在2023年6月21号晚上，在银川市兴庆区民族南街的一处烧烤店，发生了严重的液化石油气爆炸事故。由于事发突然，当时又正处于用餐高峰期，店里的客人很多，导致该事故共造成38人伤亡，其中更有多达31人因抢救无效而死亡。根据事后调查，爆炸的起因是当时有一名后厨师傅在爆炸前1个小时闻到了煤气味，结果发现是液化气罐的阀门坏了，于是告知了主管。随后该主管将阀门买回，却在更换阀门的过程中突发爆炸。此次事故造成的损失极大，也让人们不得不再一次质疑液化气罐的安全，毕竟它存在于我们日常生活中的很多地方，特别是餐馆和小吃街。那么液化气罐到底有多危险？为什么烧烤店在发现泄漏后没有第一时间疏散客人呢？究竟怎么回事？首先，液化气罐里装的是液化石油气，它的主要成分是乙烯、乙烷、丙烷、丙烯等等，具有特殊的臭味。这些气体属于易燃气体，只要泄漏到一定程度，遇到火焰就能发生爆炸。一般来说，液化气罐都不会被装满，大约会装到 85% 左右。之所以会留存一部分空间，就是为了防止环境温度升高导致罐内气体膨胀，气罐承受压力太大，就有爆炸的危险。如今在新修建的城市小区中，因为基本都通了天然气，基本都不会再使用到液化气罐。使用液化气罐的大多都是在一些老小区以及餐馆。那么液化气罐爆炸的威力为何如此之大？这是因为液化气罐在爆炸时会瞬间产生2次爆炸，一是罐体破裂而发生的物理爆炸，罐内石油气会在常温下瞬间膨胀至原来的近300倍，变成气体。这么大的变化会产生强大的冲击波，接着这些变成了气态的石油气会很快跟空气发生混合，当它们在环境空气中的浓度降到 3% 到 11% 时，如果环境中有明火，就会立马燃烧，发生连锁性的爆炸。而在该事件中，事发前1小时就有厨师闻到了味道，说明当时环境中已经具有了一定浓度的石油气，但还没有达到燃烧标准。随后在更换阀门时，肯定导致更多石油气泄漏，导致爆炸。而在此期间，推测餐馆多半没有关闭火源，才酿成此惨剧。